不要吃我！不要吃我！不许吃我！别吃我！不要吃我！不能吃我！不要吃我！不许吃我！你们怎么都不让我吃你们呀？那我吃什么呢？不许吃我们！我们来玩一个游戏，开心大转盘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佩奇，你怎么哭啦？姐姐，不要吃我，我害怕。不行呀，姐姐转到你就得吃你。那你怎样才能不吃我呢？除非你让小公主们给姐姐点好多小爱心。小公主们帮姐姐点点小爱心，谢谢你们。姐姐，他们帮你点了。在哪里啦？我没有看到呀。下来吧你。看你的肚子里边都是什么？哇塞，里边有小贴画。好一个小糖果哟，是黄色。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交出来哟。好一个红色的小哨子哟。猜猜里面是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奇趣蛋。有一个小糖果，小贴画，还有一个小戒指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小汽车奇趣蛋。炫彩刀，看看绿色是什么？金蛋巧克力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是这个西瓜泡泡糖。小软糖，跳跳糖。